来拉手刹，松手刹。这个响声想必大家一定都不陌生，在奥迪所有车型上面都有。之前汪师傅发过一期同样的视频，评论区有很多老板都说是因为刹车片薄了所导致的手刹异响。同样还是奥迪Q5拉手刹发出这种异响，这个声音不是刹车盘，也不是刹车片发出来的，而是刹车分泵里面堆积的杂质过多而导致的。兄弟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刹车片还有这么厚。接下来我们把刹车分泵进行一个拆解清洗，看异响会不会消失。分泵我们现在已经装完了，接下来就把刹车油把它排空一下。刹车油我们一定要选用原厂刹车油，奥迪主机厂建议2年更换一次，我建议大家3年或者是6万公里换一次，一定要采用原厂刹车油，并且使用专用的设备对刹车油进行排空加注。因为我们拆了后面的刹车分泵，所以排空的话要从这个软管这个位置先开始排。然后再从分泵的位置开始排空。刹车油的排空我们已经完成，马上来检验一下我们的维修成果。来拉手刹，松手刹，异响的问题已经完美解决。关注汪师傅，一个只修奥迪的修理工。